大家好，我是阿良，今天跟表弟过来这边小溪玩，顺便教一下我家那个狗学游泳。我听说有的狗天生就会游泳，也不知道它有没有这个天分，看它表现咯。我们想慢慢引导它下水，但它有点怕。我们决定把它抱到里面试一下。能不能见螺姐？哇，挺酷的啦！这个屏幕干净嘞。还行。哇呀！哎，好了，它慢慢下水了。这个舒服吗？挺不错的，好。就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，过来了，压制垮榕树了。停，停。这个过来，你好铁点，木点点，你好铁点。还是有点怕。还是不敢到深处来。Q， 过来，我们还在里面。嗯，绝了，绝了，这个。好像现在好一点了，他现在不怎么怕水了。我们还在里面。是吧？真的哦，土狗好像天生也会游泳，不过刚开始的时候它会比较害怕，我们千万不能扔它下水哦，等它适应之后慢慢的放到水里面去，对吧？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喜欢我的视频记得点赞加关注哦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